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这一集的 Roger's Talk。 那这一集的 Roger's Talk 又来为各位朋友介绍三星 S8 的拍照界面。那有很多的一些旗舰机呢，都会加入所谓的双镜头，像 LG 或者是在这个华为的 Mate 9 P9 或者是 P9 Plus P4 Plus 里面都有加入双莱卡的双镜头。那像 LG 的手机呢，它的前镜头跟后镜头都做得相当的够。那三星在这次的一个 S8 拍照里面呢，其实它没有像其他大厂一样加入所谓的双镜头，并没有。但是呢，这一次它加入一个非常棒的功能。如果你有在玩单眼，或是有在使用单眼相机的拍摄，应该会对一个功能不陌生。这个功能叫做峰值对焦。你没有听错，就是峰值对焦。峰值对焦呢，是一个非常非常好用的东西。那这个功能可能对一般的消费者他比较不熟悉。没关系，这一集的 Roger's Talk 就为各位来介绍三星照相机的界面以及峰值对焦的功能。首先我们进来相机里面，好，这是进来的画面，我们把萤幕往右滑过来，这时候你可以看到拍照的模式，里面有自动、专业、全景、切换景深、慢动作、缩时摄影、实物以及全视角实拍。如果你觉得内建的这些模式您不是很满意的话，你可以按上萤幕上方的加这个符号，你可以在三星的商店里面再下载其他的拍照模式下来使用。那今天呢，我们要来介绍的是呢三星的专业模式里面的峰值对焦功能。同时呢，它在这一次里面把夜拍拿掉了，所以呢，我们要拍夜景的时候呢，我们也要透过专业模式来拍夜景。以下呢，我们用专业模式的一个界面来为各位介绍。我们点一下专业模式，这是专业模式的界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那这边有很多选项，其实不用太担心，我们一一来为各位讲解。WB 就是白平衡模式，我们点一下它。最上面是 Auto， 还有 K 线我们可以调色温，比较冷色系或是暖色系，你可以在这边做调整，调整到你喜欢的风格。OK， 好，所以 K 线它是一个色温的调整。再来 L， 荧光灯、钨丝灯、阴天或者是晴天、日光灯。所以在 WB 里面，它是做白平衡的调整，你可以针对你自己的喜欢下去做调整。那我们这边设定为 Auto。就是自动模式，它会针对当下的光源、当下的色温去做出白平衡的调整，所以 WB 就是白平衡。再来，我们可以看到 MF， 点一下 MF 叫做手动对焦。在 M 模式里面，你再开启所谓的 MF， 那 MF 里面就有一个功能，就是我在讲的峰值对焦。来，峰值对焦怎么使用？我跟各位来报告一下。我们首先点一下 MF。这边有可以调整的地方，我们往上拉或是往下拉。大家有看到吗？我往下拉的时候，三星这个随身碟的周遭都会出现这个蓝色的这个光啊，大家有看到吗？出现这个蓝色的光。当出现这个蓝色光的时候，就代表说我们对焦它是清楚的。我们再看一下来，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，有没有看到有蓝色的这个光环跑出来？所以呢，峰值对焦就是当我们在进行对焦时候，我们不确定到底有没有对到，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手动对焦部分，等到它出现这个绿光的时候，你就可以确认你所拍摄的物件它就是准确的对到焦了，所以不会有产生什么呢？产生对焦不清楚的情况。我们再做一下示范，来，这是一个卡针，我们用 MF， 所以我们可以进行手动对焦。大家有看到吗？我现在对焦点在哪里？前面这边，因为它有出现一个绿色光环，出现绿色光环就是代表它是对到焦的，所以它的景深呢，它的对焦的点会在前面这里，然后我可以拉到后面去，对到后面的随身点，前面的这个卡针的光环，绿色光环就没有那么多了，大家有看到吗？这就是峰值对焦，峰值对焦，这个在拍什么很好用？在拍近拍的时候，或是你要拍出景深的时候，你就用专业模式里面的 MF 来做设定。所以
三星 S8 的峰值对焦，它就在 MF 里面，我们用手动的方式去做调整，你就可以去得到你的峰值对焦值有没有准确，对焦准不准，在这边可以看得出来。哦，这个功能真的非常棒，在我玩手机以来，我没看过有这个功能存在。三星 S8 应该是第一次有峰值对焦的手机，那其他的机种呢？可能我其他也没玩过了，如果有错误的话，还请大家更正一下。但是我在 S8 上面看到峰值对焦，我很兴奋，因为这样可以让我在对焦的时候更精准、更准确。好，这就是 MF 的模式。再来就是这里，它有内建滤镜，当然这滤镜的东西这个我们不讲，因为滤镜的话，这个跟专业比较没有什么问题。再来就是快门速度啊，这里我要讲一下，基本上我们如果要拍夜景，我们夜景的地方通常都是比较暗，所以我们的快门模式要调怎样呢？要调慢一点，我们不能调太快。我们比如说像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往上调整是快门越慢，我快门越慢，光进来的越多。当我快门越快，我进来的光越少。所以当我们在拍夜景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把快门速度调慢，让周遭的光进来多一点，这张照片它就会比较清楚。当然要上脚架，因为人的手在哪不可能会那么的稳，所以一定要上脚架。再来，快门速度调整好了，我们还要去注意 ISO 值。什么叫 ISO 值呢？我们来简单讲一点来。我 ISO 值往上做调整，你可以看到光也会越来越多。ISO 值往下做调整，光会越来越少。那这个东西跟快门有没有一样？还是有点差别。来，我们来讲一下差别在哪边。一张照片拍出来如果要很干净，你的快门，不好意思，你的 ISO 越低，这张照片越干净。可是ISO 越低，你的快门会拖慢你的速度。所以拍起来的照片有可能会有残影，所以一个理论上的一个基本的数值应该怎么讲？如果你的拍的东西，你在拍移动的东西，你要让它画面连接起来，你的快门速度就要快，然后可能到1000、500、1000，你拍起来的东西它才会连接，才不会有残影。那你的 ISO 呢？你看一下，你大概可以调到200左右，200就太亮了。所以你在这边你可以去做调整，比如说我想要快门来到500分之1秒，那可是画面太暗嘛，我就调 ISO 值，把 ISO 值拉高一点，可能调到200左右，可是还是觉得太暗，没关系，你再做调整，再往上调整，可能调整到400。可是大家记住一个重点，如果你的 ISO 值调太高，这张照片拍起来它的颗粒感就会比较重，也就是我们在讲的噪点，它噪点就会比较重。所以在 M 模式里面，如果你要拍夜景，请记住一定要上脚架，再来建立你的 ISO， 把它调整在400以下。那在依当下的光源、当下的环境，你再去调整你的快门速度，这样拍出来的照片绝对会是一张很完美的照片。所以啦，大家可以试看看。那 S8 里面这个峰值对焦让我很满意，也让我很惊讶。所以呢，大家快点拿起你的 S8。快点拿出来试一下专业模式里面 MF 的峰值对焦。以下是我的 Roger Stock 为各位献上的 S8 拍照功能测试，谢谢大家欣赏。那请大家呢点阅我的频道，那如果有一些三C的问题，大家也可以互相讨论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